别动，老妹儿，想红酒急，把包拿出来。大哥，我没钱。没钱？拿过来我看看。我操，这没钱，穷鬼啊！大哥，好痒。这没钱，老妹儿，相聚就是缘分，结个色呗。站住！又他妈啥？大哥，我真没钱。把包拿来。又没钱？我他妈两天没开张了。老妹儿，相聚就是缘分，要不结个色呗？大哥，不要不要。故意的吧？我在前面上班。你包呢？大哥，我真没钱，包都没带。大哥，你不说相遇就是缘分吗？要不你再结个色呗？是我呀！啊，我看见你了，上班去吧。你怎么不跟我聊天呀？跟你聊天？你有钱吗？大哥，你不是说相聚就是缘分吗？要不你再结个色呗？老妹儿，哥这两天身体连续透支，真的不行了。喂，是警察吗？我这有个女的在我车上不下来。